江浩哥好，嗯，你是不是不会游泳啊？开玩笑，我怎么不会游泳？我现在在认真严肃地跟你确认，这关乎到一会儿你的安全，不许开玩笑，也不许逞英雄。你是不是不会游泳啊？是。那怎么能拍下水的戏呢？这太危险了，不行，我要去跟剧组说。哎，其实我是会游泳的。啊？什么？我只是有一点点的怕水。什么？水。怕水？嘘，千万不要告诉任何人啊。为什么？因为很丢脸啊，人家一定会说，水有什么好怕的？江浩很娇气，江浩公主病。你不要告诉我你的心里不是这么想的。不，我不是。你知道吗？爱动物的人会好奇怕动物的人在想什么，而不失眠的人会跟失眠的人说，只要不胡思乱想就可以睡着了。他们不懂，是因为他们无法明白那种恐惧，而我懂。江浩，你放心，我会去跟他们说清楚，你不用勉强自己的。我会。不用。工作要么做要么不做，没有人愿意花时间听你说愿不愿意行不行。可是我能。这次还不被我帅到。我是谁？刚刚导演说要再来一条。啊？去喝酒啊？行啊，我请客。哎，烧酒加烤肉，哎，不错。今天怎么突然这么道道了？哎呀，伺候大明星很辛苦的。说的啊，那咱们好整一个，没问题。Thank you.
门庆不是醒了吗？别在这闹事，赶紧走。我闹事？哦，对，刚刚就是你。江浩上岸的时候，本来你们应该过来扶着的，可是你们却在旁边聊天。要不是因为你，江浩根本就不可能溺水。你不赶快把他送到医院去，万一他要是有什么闪失怎么办呀？你乱咬谁呢？说实话，整个剧组忍你们很久了，耍什么大牌啊？啊，水性不好又不提前练习一下，算什么合格的艺人啊？这也是你们经纪人的事实吧？这明明就是两回事。江浩演戏的时候尽职尽责，导演也觉得很棒，这不能是你们有安全漏洞的借口。哟，这么急事白丽的帮他说话。哎，刚刚下水也是你第一个冲过去的吧？我看你是想故意表现一下，你不会是想上位吧？啊？哇，你这是吃坏了还是怀了呀？所以说，最讨厌跟女的工作，动不动就哭。谢谢你了，你辛苦了。江浩哥，你身体没事了？有事。刚刚是你说我耍大牌是吧？没有没有没有，肯定是个误会。制片人，开除他，要不然我不拍。你现在知道明星为什么喜欢耍大牌了吗？因为爽。做得好，走吧，收工。对不起。干嘛道歉？我不专业，工作做得不到位。这事情也不能全怪你。没事了吧？嗯，一会儿就好了。心理问题啊？比你丢脸多了。你觉得好受点了吧？所以这个时候你就应该哭着跟我说说你童年阴影之类的事情吧。鼻子有点酸，不过一想到你，就忍住了。我有那么凶吗？哎，工作嘛，没有人听你想不想，能不能？其实，你笑起来挺好看的。我知道啊，你说过了，这招你用过了，你忘了吧？这个招牌凝视好像还挺有用的。被你发现了。那你下午就真的不用去拍戏了？我自有分寸，这中间很微妙的，你不懂。那我下午是不是就可以休息了？我做了好多攻略呢，我打算我可以带你一起去玩啊。不行，冲绳有什么好逛的？我已经来了七八十次了，再说你在当我的助理期间不能离开我，要24小时待命。你是不是很难找到助理啊？我妈妈来电话，我先接一下行吗？对不起啊。喂，妈。你在哪儿啊？我在图书馆呢。还敢撒谎？你微信运动的步数不对，再说在哪儿。对不起，我没有在学习。我是不是出去玩了？你考试已经失败过一次了，
为什么还不努力呀？妈，我不想继续学习了，我想工作。我唯一所求的是你争气一点，好好念书，成为教授，站上大学的讲台，像你爸爸一样。妈，我知道这是你跟我爸的愿望，但这对我来说很难，我害怕人群，更不敢看他们。你知道的。我真是奇了怪了，不过是在人前说个话，能有多难呢？你就是没有毅力，没有恒心。我和你爸都是要强的个性，怎么生出你这么不争气的孩子？妈，对不起，都是我不好，你千万别生气，我一定改，您放心。自己看着办吧。走吧。啊，去哪儿啊？你不是说做好攻略了吗？可是你刚才……哦。女生通常不是吃冰淇淋都会弄到嘴边吗？那是因为她想让别人说她很可爱，然后顺便再把她擦掉。我知道。你知道还问？我好看吗？啊？我不好看吗？啊？我没魅力吗？啊？难道你点反应都没有啊？其实你特别红的那个年代，我不能看电视。我还没准备好呢，干什么呢？你一旦忘记自己有多帅，就可爱多了。你看，特别好看。丑死了。哪儿丑了？我觉得我比杂志都拍得好呢。你看我这个，哇，美女啊，这是你。走吧。啊，去哪儿啊？走了。干嘛不说？这里不就是冲绳传说中的秘境吗？是啊，我来过很多次。来干什么？来看第三道彩虹。有人告诉我，只要看到三道彩虹，就会得到幸福。那个人看到过吗？他说他看过，但我并不觉得他幸福。骗人的吧？不管是幸福还是彩虹。你又不是他，你怎么知道他不幸福？没有看到三道彩虹，也不能代表他就不存在啊！走，我们去看看，今天一定能看到。你看，跟你来真倒霉，还下雨。跟我来这是幸运，下雨才能有彩虹呢。还挺乐观的嘛，怎么？爱笑的女孩，运气都不会很差。那是彩虹的成因。哎，回答我一个问题。是，我是冷场王。我都还没问呢，严肃一点。你为什么见到我都没什么反应啊？而且也没有要跟我合照的要求。你那么在意啊？嗯，如果认真回答的话，这算我一个秘密，所以你也要拿一个秘密来交换。我很会哭，
啊，这算什么秘密啊？我小时候很喜欢吃糖，每次睡觉的时候都会含着糖睡着，结果生了很多的蛀牙。后来我妈妈跟我说，只要我500天不吃糖的话，爸爸就会回来庆祝我，不再牙疼。500天，哪有小朋友能做到啊？我做到了，可是我爸没回来。当时我并没有哭，后来我只要演哭戏，我发现这条经验还挺有用的。